不少粉丝后台私信我说，我们没有那么多人，但是呢还想住一个海边小院，有没有那种两室的海边小院？今天呢带大家来看看我们这套两室海边小院。这门口呢给大家放了一个秋千，今天这海风吹得太舒服了，看到了吗？这前方不到100米就是大海了。在这个两室麻雀虽小，这五脏俱全。这一边呢一进门呢是给大家做了一个拍照的打卡墙，然后画了很多卡通的元素，后面还有很多的种了很多花，然后呢你们就坐在这儿喝个茶聊个天拍个照，吹着海风也非常不错呀，很舒服。这旁边的绣球长得也非常不错。这个厨房给大家放了一张实木桌，这质感也非常不错哈。虽然是个两室小院但品质也是没得说。这边呢就是一个开放性厨房，像锅碗瓢盆油盐酱醋都给大家备好了。咱家这些小细节也是满满，你看墙上还给大家挂了一个一男一女。在这两个房间呢布局都是一样的给大家放了2张1.5米的双大床房。咱这每一个房间呢依旧是独立卫生间，都给你保障。怎么样？咱家这套居海不到100米的高品质两室小院，你喜欢吗？